郭凯，你们有预约吗？打人需要预约吗？打人？你算什么东西啊你！ 方明宇，方明宇，你给我出来！啊！哎，方明宇，怎么辞职了？连句话都受不了了吗？ 从什么地方开始说啊？你找岳彤，还是你给全公司发邮件？我那是为了我们未来考虑，啊，我们是共同体，别像我们变成那种你死我活的关系吗？嗯？我们真要是共同体，那你现在应该立刻辞职。 你说什么？辞职？你好可笑哦！你已经用你那种方式惩罚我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告诉你，要不是因为你一时冲动，让我们所有努力都他妈白费了。我倒是觉得没有白费，至少让我明白，有些垃圾就该清理掉。垃圾？我是垃圾，你是什么呀？哎呀，那个职位就他妈应该是我的。哎，要不是你跟冯国辉的关系，什么都不是。郭凯，你看你现在一副输不起的样子，你平时有多精英，你现在就有多可笑。你一直看低所有人，包括我，但其实你才是最卑劣的那一个。你够了啊！你根本配不上。别说了啊！你也配不上这个职位。你他妈别说了！请你现在离开我家，我让你离开我家。哎呀，不行，我得想办法挽回，我们还有机会。王明远，明远，你知道这个职位对我来说有多重要？你是知道的，是不是？我们还有机会挽回的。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现在就给冯国辉打电话，你跟他说，当时你在公司都是胡言乱语，你压力太大了，所以你得了妄想症，所以你把所有脏水都泼在我身上。没关系的，我可以接受，我可以给你开医学证明。我让你放开我！我都能接受，你给他打电话吧。你放开我！我不打。你不走，我走。我提出辞职，不仅仅因为这一件事。郭凯，我觉得我们都应该勇敢一点，把这段关系公开。回来！明宇，我包了馄饨给你留了，你什么时候有空来吃啊？现在就给冯国辉打电话，你跟他说，当时你总是胡言乱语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。去，真的假的？你就等着看吧，很快就会有结果了。小豪，你进来挺早啊。
最新反转，听说了没？什么反转？今年副总的职位要轮空。轮空？为什么轮空？据说是我们方经理反杀了郭凯，两人同归于尽。哎，郭经理，您看到明宇了吗？我给他打电话，他也不接，他没事吧？我和明宇的事儿跟你没关系，少打听。哎，周远，怎么了？什么？明宇，明宇，明宇，你在家吗？明宇，电话还没打通吗？对，他不可能这么长时间关机的。明宇，明宇，明宇，你在家吗？明宇。累了吧？换我吧。他们呢？关超跟蒋毅想玩游戏，结果被庄远拉进屋里补习数学去了。你说亦菲会不会觉得我们很奇怪呀？为什么？咱们就这样突然消失了，她肯定猜咱们正在干嘛。那他一定猜到了，知道我们在默默的守护着他。如果咱们有事儿，她肯定也会这样。那当然了，这是咱们6个人的默契。黄银子呢？他们今天怎么都没来呀？他们学习呢。那你也去吧。我不去，我要在这陪你。傻丫头。一菲啊，如果有人来闹事，你就躲在厨房里，别出来，啊。外婆，我不怕，我要保护你。没事的。好了，时间不早了，咱们该休息。好，那我去把碗刷了。你来看，是不是来人了？妹子，不是我非要找你茬，是你妈害得我姐整天要死要活的。你说我是不是得要点补偿啊？你们想怎么样？这样吧，要么今天你这店交给我归整归整，要么你去我家给我做1年馄饨，怎么样？涛哥，
他妈你们是从哪儿冒出来的？找死啊！你们是不知道涛哥的名号吧？涛哥的名号？什么涛哥呀？我只知道马景涛、钟镇涛，你是什么涛啊你？涛哥号称小白去山鸡，连这个你们都不知道，还敢来多管闲事儿？小湾区山鸡，最后山鸡死了，你知不知道？知道我是谁吗？报出我的名号。你谁呀？啊，唐天成、黄义子，没听过？没听过呀。黄飞鸿的后代。对。给我打！如果你在家的话，你至少出来让我们看你一下，让我们放心，行吗？明宇，明宇，明宇，你忍着点儿，可能有点疼。真要去啊？当然，都知道自己要干什么吧？走。郭凯，你们有预约吗？打人需要预约吗？打人？你算什么东西啊你！快报警！你报啊！我还想报呢！要是查出来你干
你们三个没事吧？我们没事儿，感觉他们比我们严重。嗯。咱们比小山能打呢。这是咱们第2次上警车了吧？这都要进派出所了，你还挺开心？咱们这不是打赢了吗？哎，要不然咱们合个影呗？这造型都挺炫酷的。哎，老实点，手机收起。明白。开个玩笑，警察同志，不能拍照，都懂。走了。出来吧，家长过来接你们了。回去好好教育教育。好，谢谢啊。看看你们几个啊，知道的你们是去打架了，不知道还以为你们掉面粉堆里了呢。妈，去！王英子，你不跟我说你去补课去了吗？怎么跑去打架？我们补完课才打架的，是吧，状元？我们是学完三角函数才去打的架，甚至还学了立体几何。我作证。明宇、庄远，你们2个平时是最听话、最懂事的孩子，那他们打架你们怎么不拦着呢？他们为什么要拦呀？我没有做错。那个好了，那个孩子们也是那个正当防卫是吧？你去办个手续，然后给人道个歉。他们闯的祸，我凭什么道歉呢？不，你一看就是一个通情达理、讲信用的人，你去肯定比我去有用。都是你惯。为了朋友两肋插刀，航天城6人组果然没让我失望。爸，你没让我失望，深明大义、公平公正，堪比包青天。打架是不对的，以后不许再犯，听到没有？啊？庄园讲义，你们先把这些东西扔楼下去吧。哦，好。那你看着他点。这些年，我一门心思想着往高处走，时间和精力全花在工作上了，就连谈恋爱也是权衡利弊的选择。结果到头来，一场空。
空了挺好啊，空了意味着告别过去，重新开始了。我变得越来越怂，但是我经常会想到你。如果当时我要是没和你吵架，没闹掰，现在的我会不会不一样？别人往我身上泼水的时候，如果你在，我会不会泼回去？后来我慢慢明白，我是真的喜欢那个时候的你。跟你说个秘密啊，那些在公司欺负你的同事，后来被我给泼回去了。真的？那当然，我是谁呀？航天城黄飞鸿的后代黄银子。明宇，欢喜你回来。差不多了吧？哎呀，再等会儿吧，姐聊呢。一菲，这几天发生了一件大事儿，我迫不及待想要告诉你，你绝对不会想到，我们几个人竟然又进了派出所。你能想象庄远和明宇跟人打架的样子吗？蒋一和我脸上也挂了彩。明宇呢，也终于认清了那个虚伪的男友，让他受到了应有的法律惩罚。
你给丁姐做那专访，今天可是在我朋友圈里面刷屏啊。你看了？写的挺不错的。可是你为什么给他写那个就那么好？给我写那讲义列传就那样。哪样啊？就那样呗，写的都是我的囧事。那谁让你小时候总干一些不靠谱的事情啊？那我怎么办？我不管啊，我那好久没更新了，我得要一版新的。去，没时间给你更新。不是哪有一个记者写一半就不写了的呀？你要是不会写，可以，我教你，你就把咱们俩怎么在一起的加进去。那我也有想加的东西，加什么？比如，你什么时候喜欢的我？我哪记得住啊？咱俩以前天天在一块儿。这么重要的事情你都不记得？别纠结过去了，咱俩现在不是在一起。对了，我一会儿得去趟书店，去筹备一下丁野的读书会。他的读书会为什么要你准备啊？其实这个读书会是我想帮他办的，一是谢谢他配合我采访，二是因为他不是这么多年没出书了吗？状态不太好。身体也不太好，我就是想让他知道，其实他的书还是感动过很多人的，给他一些安慰。那你去吧。等我忙完这段时间，我们一起去旅游，好不好啊？在吗？在干嘛？在忙吗？怎么不回信息啊？老板，海报我已经自己准备好了，您到时候都帮我备一些桌子啊、椅子啊什么的。没问题。不过这小子啊，老是独来独往，你确定他愿意参加这种活动吗？反正我给他发了邀请函了，具体来不来我也不知道。唉，你说一个读书会，作者不来，多少差那么点意思。不管他来不来，这个读书会我一定得办。一哥，喝咖啡。谢谢啊，没事。一哥，我想申请调组。是发生了什么吗？这段时间呢，在你这里，我确实学到了很多东西，我真的非常感激你。但是你也知道，这一款游戏的开发期啊，得几年。我是真的希望我第一次做了这个游戏能够发行。什么意思啊？就我最近听到了一些关于您的传言。那来忙着。哦。有他们说什么了？那要问问你自己吧，你到底在隐藏什么？不要以为到了一个新公司，曾经的污点就可以一笔勾销。我想，没有人会愿意跟一个抄袭者做游戏。可是我从来没有抄袭过啊。
纸是包不住火的。空中历险的事情已经人尽皆知了。空中之城是我独立开发的游戏，而空中历险也是借鉴了我的游戏才开发出来的。人家这么大的一个游戏公司，干嘛要抄袭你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开发者的小游戏呢？你一直保密的那个彩蛋，是不是涉及到你抄袭的部分？别血口喷人了，大家都是一个公司的，干嘛要藏着掖着？到了合适的时候，我自然会向公司展示的。好，那我拭目以待。大家好，我是这次丁野读书会的筹办者。我从丁野的第一本小说就喜欢上了他那种自由和充满想象力的文字。我相信在座的各位应该都跟我一样吧。也许丁野会像之前很多次活动那样不会出现，但我相信大家应该都已经习惯了吧。无论以后他会不会退出文坛，但他给予我们的力量是真实存在的，我们会一直陪伴着他。今天大家聚在这里，不光是回顾丁野的文字之旅，也是回顾我们自己的青春。话不多说，那我们开始吧。我第一次读丁野小说的时候，才上小学。我当时读的是孟京瑜的人，我一下就被他书里面那种奇幻世界给吸引了，因为他所描绘的是另一种想象空间，是我从未见过的。我那个时候刚上初中，特别叛逆，直到读到他的小说，我才发现，原来跟我一样的人有这么多，我并不孤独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Sorry, the subscriber is dialed is power off。当时我爸刚去世，那时候我每一天都过得浑浑噩噩的，直到我看见了迷宫，他真的给了我很多的安慰，尤其是他对失去的描绘，我也有着很深的共鸣。慢慢的，我也找到了一些迷宫的出口，所以一直以来，我都挺感谢丁野的，谢谢。感谢大家的分享。其实我高中的时候跟你一样，那段时间也是低谷期，就是看着他的书撑了过来。丁野的书其实就是一个纽带，我们从他那里感受的力量，我相信，也一定会传达给他。你们回头看，看谁来了。消失这么久，去哪儿了？作家偶尔消失不是很正常？哦，采访稿看了吗？没有。你最近身体还好吧？还行，吃得下睡得着。没有什么地方感觉到不舒服或者是难受的吧？你是不是一直觉得我得绝症了？难道不是吗？你见过这样的绝症患者吗？不是，那你那医院清单是怎么回事啊？那都是跟你开玩笑的，没想到你还当真了，陪我干那么多傻事儿。哎，你这个人也太奇怪了吧？那你没事你写什么医院清单啊？你脑子是不是真的有病啊你？每个人从一出生就已经注定了结局，死亡。所以每个人都需要一份清单。你有想过自己会死在哪里吗？我想那干嘛？没想过。你问我这干什么呀？没什么，好奇而已。
文子，你怎么来了？接你回家。走吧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就是工作太累了，想找你充个电呗。那你就躺着吧。这谁呀？大半夜老给你发微信呢？没有广告。张毅，嗯，我总觉得丁也要出事儿，他微信不回，短信也不回的。又是这丁野啊！你给他办那读书会不都办完了吗？我觉得他有点不对劲。他不是天天不对劲儿吗？不是，我觉得他这次跟以前完全不一样。丸子，你会不会觉得你对这个丁野有点太敏感了呀？嗯，希望吧，希望是我敏感。怎么了？生气啦？说实话，我从来没有一刻怀疑过我们的感情，只是有时候我在想，你选择跟我在一起，有没有可能，只是因为你习惯我了？再或者，你是不是只是怀念我们曾经一起度过的那些时光而已？蒋毅，你怎么这么想啊？好，你要说习惯，那我更习惯以前我们是朋友的时候。你要说怀念，我更怀念我们在一起之后的每一天。我跟你在一起就是因为我爱你，我喜欢你，我想跟你在一起，从小到大这一点没有变过。我以为我不说你也会懂的，你怎么能这么想呢？行，那你实话告诉我，他到底出了什么事儿？至于你这么帮他？我答应过他不能告诉别人，但是你放心，以后一定会有机会的，到时候我告诉你好不好？时候逼死过自己的好友，这怎么可能嘛？这一看就是在乱写。是真是假我不知道，但单从这篇文章上来说，分析的有理有据，足够满足那些吃瓜群众的想象。我给丁爷打一个电话。别着急。
你说他这个人怪吧？他把他之前收藏的书啊，全送给我了。我看了一下，这些书都是他以前费老大劲淘回来的，说不要就不要，全都不要了。当时他说以后再也不会看了。那他还说什么了吗？哦，对了，他还有2本书要送给你，啊，就是这2本。他之前有这样过吗？哎呀，他最近确实有点怪。你说一个作家啊，遇到点创作瓶颈也很正常，可他怎么就走不出来了呢？他有没有跟您说过他要去哪儿？没有。谢谢啊，谢谢。喂，丁爷，你终于接电话了，你人在哪儿呢？我正去找你，丁爷。我知道你看到网上那些东西了，我也看到了。你不要理那些人，那些人就是瞎写的，为了博流量、博眼球。医院清单已经都完成了，别再来找我。丁爷，喂。如果人死了以后都能像经络一样，将肉身回馈大海，在海底得到宁静，那死亡其实没什么可害怕的。海浪声。进。可以，有件事儿，我想请你帮个忙。坐。怎么了？什么事儿呀？我想请你帮我办一场展示会，关于空中之城加密的部分。我也正想找你说这件事儿呢，怎么突然想通了？我心里有数。如果这次没办法给公司一个交代，这个项目就一定会被叫停。可是我真的没有时间再耗了。我知道了。就这事儿，那我先出去了。好。哦，对了，丁野今天早上突然把他所有的版权收入都转到了一个基金会的名下，但奇怪的是，来处理这件事情的是一个遗产律师，他好端端的。
回来！你怎么忽然找来了？担心你呗。不生气了？昨天是我说话太重了，小心眼了，对不起。该说对不起的人是我。不说这个了。你有丁野的消息了吗？我找了一圈，连个人影都没有。我有点担心。担心他想不开啊。你知道了？Chloe 跟我说他正在处理自己的遗产，我大概猜到了。不过你确定他在这儿吗？我跟他打了最后一通电话，我听到了海浪声，所以我想碰碰运气来找一找。那你这不是大海捞针吗？就没点别的线索啊？他给我留下了2本书。这2本。这是什么？走，快走！丁爷，丁爷，丁爷！别着急，他也不一定在这儿了。丁爷，我不是让你别来找我吗？你电话里跟我说，遗愿清单完成了，我就以为……你之前不是问我那个清单是不是真的？清单是真的，但不是我。我有一个从小一起长大的朋友，叫施小浩。我喜欢文学，他热爱音乐。我知道，你最好的那个朋友。那现在这个石小焕，他人在哪？他死了。自杀。和他在一起的那段时间，是我人生中最快乐的时光。小焕的音乐很神奇，伴随着他的琴声，我读着自己的小说，那些文字仿佛也会变得更深邃、更悠远。没有他的陪伴，我不可能得到一丁点儿的灵感。你的新小说写得怎么样了？我觉得前3版已经把我的灵感都用完了。我又不想做那种重复自己的人，但我实在不知道该写什么了。人不经历痛苦，就永远看不到真正的自己，更创造不出来更好的作品。要是有一天，我没法再当你的读者了呢？为什么？没什么，就是想出去走走。你走你的呗，走走看看都有好处。你见过蓝眼泪吗？没有那什么。他们说那东西很美，美得不真实。
那时候我不知道，原来小焕一直就有严重的抑郁症。那天也跟往常一样，我还是滔滔不绝地谈论着我自己的小说，小焕就在旁边默默地听着。但后来我才意识到，他是在向我告别。小焕走了，什么都没有留下，只留下了这一张遗愿清单。所以你那个遗愿清单，是你那个朋友的？对，那是我俩小时候开玩笑写的，但讽刺的是，这张玩笑般的清单成为了我和小焕和这个世界唯一的连接。我花了10年完成了清单，我以为我会得到解脱，会有一种满足感。但我刚才站在海里，望着大海，想着小焕，我只感到空虚，绝望的空虚。我该如何面对今后的生活？我还能面对，我还要面对。要不我就跟小焕一样一死了之，一了百了，反正这个世界也没什么值得留恋的。但我不敢。听你说完，不知道为什么你的感受我可以理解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我好像也经历过似的。行了，反正试也试过了，咱就别折腾了。我那意思是，如果你那朋友还活在世上的话，他肯定不希望你这样，他肯定希望你能活得高高兴兴的。带着他那一份义气，尽兴的活。没错，你朋友肯定不希望看到你现在这么消沉，他一定希望能够写出更多更好的作品。没有读者，作者就没有意义。你怎么没有读者？你有很多你作品的忠实读者，我就是其中一个。还有他也是你的读者。丁爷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小欢一直想把你从黑暗之中拉出来，所以才有那份遗愿清单。我刚认识你的时候，脸黑得像一张扑克牌似的。但是后来我们去玩过山车、海洋馆，还有看日出，我可以看到你内心的开心。我想这就是那份遗愿清单的意义。就是你看看，这日落多美啊，是吧？是啊，日落跟日出完全不一样的感觉，但它们都很美。讯息每晚都在变化，可是并没有任何指示能让鲁东再次找到张凡。跑步不是为了寻找，因为鲁东并没有方向。走吧。去哪儿？
谢谢你们。今天你们的突然出现，让我发现，在这个世界上还是会有人在乎我。要我说，这世界还是很美好的嘛，有这么多美食值得我们去发掘，还有这么多新朋友值得去交，不是吗？新朋友说的是你吧？难道不可以吗？其实你也不用谢谢我啊，我们两个算是扯平了。我高中最低谷的时候，是你给我回了封信鼓励我，我也就做了跟你同样的事情而已。我之前不就跟你说了吗？那封信真不是我写的。明白，你觉得那时候自己写的信比较恶心，现在不想承认是不是？懂，不提了，不提了。不是，那时候给我写信的人太多了，我又不认识你，怎么会特地给你回信呢？不是你写的，那是谁写的？谁知道呢？可能是你的某个仰慕者。那时候喜欢我的人，刘晓星、周保明，还有一个就是你啊。那封信是你写的？不是，怎么可能是我写的？行了，别秀恩爱了好吗？你接下来打算做什么？没想好呢，可能书写我新的故事。那可以透露一下吗，大作家？还没想好，但你愿意做我的第一个读者吗？没问题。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干了。所以当初丁野给我回的那些信都是你写的？是啊，谁叫那时候有个人天天愁眉苦脸，在我身边转，闲得烦。那你怎么不告诉我？也是那个人，信誓旦旦的跟我说：“啊，我总有一天能见到丁野的。我读他那书那么有共鸣，我们早晚一天能成为朋友的。”你那时候自信心那么爆棚，我实在不忍心打击你，好吗？模仿他的字，模仿的一模一样，很辛苦吧？随随便便吧，他那字儿，狗都能写。原来当初把我带出学业低谷的人是你这个小学渣呀！所以你一直瞒着我那事儿，就是他这遗愿清单啊。是啊，答应别人的事情要言而有信嘛。可对不起啊，让你吃醋了。谁吃醋了？怎么可能？还记得小时候我给你起了个外号吗？什么外号？犟鸭子嘴，犟鸭子嘴，你。哎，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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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了。不是咱们俩现在什么关系啊？这都是哥们干的事儿，你以后别老搂着我。哦。过来。这样可以吗？你今天在海边找我，肯定找了很久吧？还行吧，你那么大一个，一下就发现。去你的！韩线那么长，你怎么找到我的？我不是说过了吗？无论你在哪儿，我都会找到你的。我不要再玩流水转了，那都是幼儿园小班玩的游戏，我们都大班了。那你想玩什么呀？我们来玩老牛抓小鸡吧，我当大老鹰。不行，我们都跑不过你。我们来跳舞机吧，那都是女孩玩的游戏。那我们来玩捉迷藏吧，谁藏到最后谁就赢。
我不要疼，要是把衣服弄脏了，妈妈该说我了。那你来抓我们吧。那好吧。99、98、97、96、94、黄雨姿，你去哪儿？我去一个他们找不到的地方。89、88。3、2、1，开始喽！抓到你啦！抓到你啦！走吧。嘿，嘿嘿，抓到你了吧？走，我们找人去。你们都没找到黄英子吗？没有，没有。他是不是已经回家了？对，他肯定是为了迎我们，所以先跑回去了。上次就是这样。那我们也回去吧。再不回家，我爸妈要着急了。那我们快走吧。快点去回家。有人吗？来救救我！叶飞、刘宇，你们在吗？黄英子，来救救我！黄英子，你在哪儿？黄英子，黄英子，黄英子，小叶，我在这。小叶，我在这儿。你别怕，我陪着你。一会儿就有大人来接我们了。我还以为你们就叫我走了呢。不会的，无论你在哪儿，我都会找到你的。别哭了。没有想到啊，小蒋毅，那个时候对我心生歹念了你。谁对你心生歹念了？你那时候哭的稀里哗啦，冒个大鼻涕泡，谁喜欢你？那你说，你什么时候喜欢我的？不记得了。怎么可能不记得？是我在台上演话剧的时候，还是我跟别人打架的时候，还是……哎，都不是，都不是。你连喜欢我这么重要的时刻都能忘，真行。你要真让我说，可能是从还没意识到喜欢这2个字是什么意思的时候，就喜欢上你了。还想跟我做回朋友吗？当然不想。但我觉得做朋友挺好。我觉得我特别的幸运。小的时候遇到了你，我们成为了最好的朋友。后来我们中途散了，空白了几年，但还是遇到了。现在，我们既是最好的朋友，又是最好的恋人。蒋毅，那天你说，在我心里，是不是朋友比恋人重要？我现在可以告诉你，你在我这儿，比朋友、恋人都重要。所以，你是双倍的重要。
重要啊！你去哪儿了？怎么这么晚才回来？陪黄英子去找丁野。找丁野？他去哪儿了？江州岛。这么远？他不会真的想跳海自杀吧？你看你，这自杀的人有，像你这样大半夜跑出去救情敌，还把自己弄感冒的，你是头一个。真应该给你颁一个本年度最大毒男友奖。其实我也不是为了丁野，我是为了黄英子。为了莹子？嗯。你想想看啊，如果丁野真要是在黄英子面前自杀了，黄英子会怎么样？我不能让这样的事情再发生第二次。所以今天也算是逃过一劫。哎，这谁的仙人掌啊？你的。哎，这次呢，公司评选的高级记者只有2个名额，就是你跟张依然。所以这个是您给我的生日礼物啊？那倒不是，是丁野。丁野，他来咱们公司啦？他让我给你带个话，这一次他要主动约你做一次采访。谢谢主编，我知道了。挺好看的。你们以前做那种人物专访，是不是都会找一个很大的摄影棚，然后打很多的灯，架好多机器？是啊。那为什么我没有这个待遇？我猜你不喜欢。那你再猜猜，我为什么送你仙人掌？为什么每次采访到最后都变成你采访我了？因为你是这么多年来为数不多可以给我答案的人。所以是有奖问答，那仙人掌是给我的奖品是吗？我上高中的时候养过一个仙人掌，在教室里。后来退学了，我回去收拾东西，发现它已经死了。然后呢？然后，我就给它办了场葬礼。这确实是像你干的事儿。以前我觉得自己跟仙人掌一样，不用浇水，不怕冷热，浑身是刺，谁都不敢惹。但那天我才发现，原来仙人掌也会死。仙人掌当然会死，任何东西都会死的。不久之后，你就写出了《梦惊云的人》，成为了最年轻、最有人气的畅销书作家，已经很厉害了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我没有中途退学，大家还会这么喜欢我吗？或者说，大家到底是喜欢我的文字，还是别的什么？他们喜欢的，只是一个辍学的大学生成为畅销书作家这个新闻，然后通过这个新闻，可以把我虚构成一个想象中的人，而一旦我脱离了这个想象，就会成为一个十足的失败者。但这些都是构成你的一部分啊，让人失望的那一部分，也是你啊。他跟你说过一模一样的话。在遇到你之前，有很多事情我想不明白，但现在慢慢都有答案了。现在，你还会害怕让人失望吗？当然怕。但能怎么样呢？能心安理得的让人失望，也挺酷的。
恭喜你，又成为了那个满身是刺的仙人掌了。那你呢？上次我问你的问题找到答案了吗？你想知道的那个答案，到底是为了你朋友，还是为了你自己？一开始的确是为了我的朋友，但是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它已经变成我人生中必须要完成的事情了。手掌心相对，呼气时让你的胸腔上提做后弯，眼睛看大拇指，保持3、2、1，吸气还原。呼气，身体向前向下做折叠，双手去握住脚腕。我 OK。好，抬右脚起，手抓我们大拇指，向右侧打开，同时松开左手。这我真的不行了。对的，这是保持，加油。身体向前向下，右脚推手背向后，进入到单腿舞王。呼气，身体向左后弯，来到反战式，眼睛看大臂打开的方向。你没事吧？好，我们这节课没事，上到这里哈，非常 OK， 大家可以休息。终于完事了。喝水。怎么样？好玩吗？挺好玩的。男孩练瑜伽的比较少，你们一般不都撸铁打球吗？我觉得练瑜伽就挺好的，环境优美，空气又好，我可以在这儿吸天地之灵气，采日月之精华。我看啊，你是放心不下我吧？我 OK 的，我已经翻篇了。梅雨，你比小时候坚强多了。有吗？我觉得我小的时候也挺坚强的。是，你是嘴坚强。你小时候是父母眼中别人家的孩子，目标明确，非常知道自己想要什么，这也是我最羡慕你的地方。现在的你呢，更平和了，这种反差还挺吸引人的。那我工作这么多年，也没有吸引到什么新朋友。那我做你的新朋友吧，我们重新认识一下。那新朋友，你准备好下次过来跟我一起练瑜伽了吗？我没问题啊，那你可得陪我去种地。我也没问题啊。走。啊？现在？我知道，一直以来，大家都在质疑我在迷宫里面加密的彩蛋部分。有人说我接私活，有些人指责我抄袭。